据俄罗斯防疫指挥部消息，截至当地时间4月26日，俄罗斯累计确诊病例突破8万例，死亡约750例。俄罗斯传染病学家季马科夫23日预测，全俄新冠肺炎发病高峰期可能在5月底出现。随着俄罗斯疫情形势日趋严峻，在俄侨胞遵守当地规定，积极捐款捐物，齐心抗疫。莫斯科从3月28号开始全面带薪休假，居家隔离，要求除了必要的寻求医疗帮助，绝对必要的工作，不超过住址100米的范围内购买食品，六国之外不得外出。但是没有停止公共交通包括地铁的正常运行，现在俄罗斯全面停止了航空，关闭了关口，除了必要的撤侨，禁止外国人进入俄罗斯。从疫情发生初期，在俄华人华侨就比较关注疫情发展，所以比较能够理解和遵守居家隔离的规定。这样做既是为了保护别人，也是为了保护自己。在4月3号，我们俄罗斯华人华侨青年联合会还向在俄留学生捐赠了2000套防护服。疫情肆虐导致经济低迷，更加剧了在俄华商的经营压力。对此，旅俄侨团商会纷纷行动起来，组建专家团队，争取惠侨政策，提增在俄华商信心。所以中餐厅、华人商店很多公司都要关闭，但还是依赖需要缴纳一定的房租、物业费用和支付员工工资。经济停摆，再加上石油价格战，卢布汇率大跌，但从汇率上的损失已经很多，所以目前对于在俄经商的华人华侨是有非常大的影响的。熬过艰难时期是需要做长远的准备，这个时候信心非常重要。在俄的华人企业为了保证企业员工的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积极的响应俄罗斯联邦政府的号召居家隔离，华人社团呢也纷纷的行动起来，组建了俄罗斯专家团队，对旅俄的华人华侨进行义工服务。华人社团呢准备在疫情过后积极的和俄罗斯地方政府进行沟通，取得对我们在俄华人企业呢最大的优惠政策，让我们的华人企业迅速的在这次疫情过后呢复工复产。疫情之下，俄罗斯高校暂停线下授课，留学生居家隔离。为做好留学生群体防疫工作，四月中旬，中国驻俄罗斯大使馆开始向在俄中国留学生发放健康包。有中国留学生表示，如今网课网购已成为日常学习生活方式，希望保持乐观心态，不让祖国的亲人们担心。疫情爆发之后呢，肯定是尽量不出门，学习也只能靠网络。那么生活方面呢？我会采用线上订购的模式来取代正常的去商场、去超市购物的习惯。一开始肯定会很不适应，但是后来我也发现，通过这些天，厨艺也有大大的提升，也可以算是一个小小的进步。前些天呢，看到大使给大家问候，感觉非常的温暖。那么我们也非常非常的盼望这些健康包能够发到我们每一个留学生的手里。那么我们能做到的呢，就是尽量不让祖国和亲人们担心。